特别的荣幸有这个机会回到了水一方杯的大家庭。2014年是我第二次参加了水一方杯，获得了铜奖。当时我也特别的紧张，然后也特别的荣幸，因为是我第一次获得了中文歌比赛的奖，然后也算是我梦开始的地方。所以今天我特别的带来一首我的新歌《闪耀》，送给了水立方杯，也衷心的祝福水立方杯越办越好。